11个人赛的大马射箭复合弓队今天在团体赛大发神威，称王封后，为大马队连夺两金。在女子团体复合弓决赛中，由法丁、努努沙吉拉和沙利塔组成的大马队与越南在前四回合战成225与225环平手，最终凭决胜的三箭，大马以28环比27环险胜夺金。这是大马代表团继昨天在花样藤球围圈赛后， 本届冬运会拿下的第二枚金牌，稍后大马男团复合弓也亮相决赛，与新加坡对决，由李锦律、祖瓦伊迪和祖尔法德里组成的大马队以227环比222环打败新加坡，夺下大马代表团第三金。NDB7综合报道。